禅师，各位浅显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请将麦克风暂时关闭。开经记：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。不除妄想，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惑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觉根源佛所应，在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灰色。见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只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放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刺皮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，声饮月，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谈谈，假绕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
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寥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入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诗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便亦然，还如病逆而陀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得之心成巧味。觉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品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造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出醒福我常纳。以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物涯暗，不离当处常淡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，怎么得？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家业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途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利，忘本空。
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妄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取胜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法碎。若在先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修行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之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欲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直惟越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须还宿债。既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。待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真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饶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分辜最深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晚见傍苍苍，为了无金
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导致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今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得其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佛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吴王赐令记下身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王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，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祥，弟子杨纯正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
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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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或许经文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讲师，各位浅显大德，晚安。